家好，我是张元老师，欢迎来到我们频道。国文哪有这么难？今天呢，帮大家特别准备了一个主题，就是我们要来开箱东山高中的生活咯。好，那老师呢，请你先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 Aaron 老师。那我以前呢，国中跟高中6年都是在东山高中读的。然后我的大学呢是政大的教育系，然后我的研究所的学历是拿的是政大的英文系英语教学组。是，那老师呢，为什么今天会特别邀请亚伦老师呢？是因为老师你有没有听说过现在私中其实是一个很大的热潮？当然。对，所以呢，我今天特别呢就是要来开箱东山高中。那我觉得亚伦老师呢很有这个资格，是因为他国中3年跟高中3年都在东山高中，然后现在呢本身也是一名呢正在授课的英文老师，所以呢，我觉得他很有资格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私中的学历到底对他的就业有没有帮助。好，那再来老师，我想要问一下，你说你国中3年在东山的时候，当时是为什么要选择念东山高中？主要是因为我爸他就比较传统一点点，就觉得说好像读私中的升学率会比较高一点。所以你爸爸已经有这样的概念了。是因为我哥也是读东山，所以我理所当然也是进入东山去就读这样。因为我自己也本身教蛮多东山高中的学生，所以我也很好奇的点是在于说，是不是在国3的时候就会有分流，有所谓的直升班跟外考班？是，对。那我跟你讲，很多家长都是在这个地方犹疑不定，所以我也想要问你一下，直升班跟外考班有什么差别？我觉得在讲直升班跟外考班之前，要先讲我们国一一进去就会有的分班的制度。是怎么样的制度？我们一开始其实是又有一个入学考嘛，对不对？然后入学考就依照你的分数，然后去勾那个志愿。我们就会有数理班啊、双语班啊、音数班，还有乐团班。我不知道现在有没有改，但是我们当年是这样分的。那这4个班大概是怎么样？可不可以简单跟大家说一下？其实主要坦白说，东山的话还是以数理班为主。你不要看那个双语班双语有没有？我跟你讲，数理班的英文成绩会比双语班的英文成绩真的。那刚刚你有讲到一个什么数理班，然后双语班跟一个音数班跟乐团班。音数班是英文的音数全数吗？是。那这个音数班是就是比较普通的班级。可是也算是普通当中里面比较突出英文跟数学吗？其实也没有，也没有。那为什么会要成立这个音数班？因为他要把所有的班级分配一个名目。是，了解，原来是这样。那乐团班呢？是真的在学乐团吗？对，没错，就是要先，我记得好像先勾他喜欢的乐器，还是他有练习过的乐器，才可以进去就读。那这个是真的有在认真的学乐器吗？是，一定是。对，你知道为什么我要问这个问题？是因为其实在我以前读书的那个年代，在新北市其实会有很多的所谓的资优班，但是呢，他们都不敢明目张胆说自己是资优班，所以他们就会说我是国乐班，我是管乐班。类似这种，但它其实是资优班，所以里面根本就没有在学乐器。是，对 ，OK， 所以他们的乐团班是真的有在认真的学乐班哦。那直升班跟外考班的话呢，像这边老师有跟我特别说明说什么有1科 A、1科 B 资优班，还有直升班，还有普通班，大概的班级人数啊会是怎么样？其实通常因为这个，大家家长都希望自己的小孩进1科班嘛，对啊，所以1科班的人数一定是最多的，一定是满的。那进入1科班要考试吗？不用考试，是看那个校牌。大概要校牌多少才有办法念这个1科班？差不多，因为1科班我们当年是开2班或2个班级，就是校牌1到100就在里面。然后如果说中间可能1到100里面有几个说，我不要读直升班，那我就把它抽掉之后，就后面的我觉得慢慢递补上去这样子。原来是这样。那这边想要问一下老师说，那他们彼此之间的重点区别会是什么？区别的话，主要是直升班比较多是在于高中的一点点的超修啦。坦白说，他们说很多超修，但我觉得其实就还好而已，就意思跑一下。我觉得最大的区别在于说，直升班的话，因为时间比较多，因为他们没有会考压力，所以说他们就会有多了一个慈济体验营啊，还有大学参访的活动，就让我们可以多一点校外教学的可能性。反而是这样但是我必须也要讲一下，因为我自己本身也教蛮多东山高中的直升的学生，那确实我有发现东山高中的这个所谓的超前进度，相较于其他的私校而言，它算平易近人。就是不会到，比如说有些人是整个偷跑一侧，是。但东山我觉得
就是1、2课或是一次段考的内容，是差不多。对，所以这件事情有获得证实哦。是。那外考班的呢？外考班主要其实还是跟公校一样，就是准备那个会考为主，就专心准备会考。那读书风气上面，外考班跟直升班，你觉得会有差别吗？坦白说，因为东山的师资分配的话，教学能力比较好的啊，学期时会比较分配在直升班或者医科班里面。那所以外考班的老师还是要看导师的风格，因为有些老师比较严格一点，那有些老师可能比较自由一点，那就要看老师带班的风格而有所不同。但总而言之呢，就是直升班通常会比较严谨一点，那外考班通常会比较自由一点这样子。那老师你是直升班？是直升班。那当时你为什么会选择直升？是家长的想法，还是你自己个人的想法？其实都有。家长的想法是因为我哥也是东山直升嘛，所以我也理所当然东山直升。那我自己的想法是，因为主要是会考嘛，会考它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压力。那其实我国中是一个非常不喜欢读书的人。是，那你念东山女不就很辛苦？很痛苦，真的很痛苦。那你还愿意继续在东山再3年？因为我不想考会考啊。那这样子其实，所以有某个部分来讲，你觉得你有可是没有啊？你大学还有那个研究所都念得不错啊。是后来是在东山高中部的时候逼出来吗？是。那你可以说一下这个转折吗？这个转折，我坦白说，就是进入高中之后呢，的班导师真的差蛮多的。其实，因为我们进高一之后，我进的是高一的台大人文社会资优班。你们都很喜欢取一些很吓怕的很酷的名字，台大人文社会资优班。对，因为我本人是文组的嘛，所以就进入一个社会组的资优班这样子。然后那个班导师呢，就非常的可怕。对，怎么样的可怕？因为我们班导师呢，上一届，因为他上一届毕业班嘛，然后带我们这一届，上一届的成绩呢，总共呢有18个台大。哇，是，然后全部都是国立大学。明星老师我跟你讲，这个一定会传在家长耳中。大家都一定会觉得说，哇，我好希望我的儿子或我的女儿给这位老师教到。是，但是这就是一个双面刃。我懂。因为家长就会想说，好，那既然这个老师这么厉害，全部都要配合我们老师。但这个老师呢，控班能力很好，那他的这个教学的风格也还不错，但是他会很严格的要求你一定要做什么事，一定要做什么事，一定要做什么事。你就是要按照他的节奏。没有错。像是自习课的时候有没有？好，早上8点到早上10点要算数学的1至2，你算1至3不行哦，他会过来盯你哦。真的哦，真的，就是很认真的算1至2。对，1至2，他如果说，你算完了吗？你真的会了吗？然后他如果说你真的会了，他等下就看你那个小考成绩。哇，那他可是班上同学这么多，他要愿意一个一个这样子去盯。他是一个蛮认真，非常非常认真的。因为其实这个说真的，以我们现在你自己现在当老师，你会觉得。我做不到，我做不到，对不对？我做不到。是，那老师，我想问一下，因为到了高中阶段之后，你说你逃掉了国3会考的压力，那之后还是有高中学测的压力嘛？你终究要面对。那进入东山高中的直升之后，就是他有没有高1啊或高2？以东山高中来讲，他是怎么样子去分流？我自己高1上的时候呢，一进去，因为原本是普通班嘛，后来高1上的时候就挤进了资优班的行列里面，就是在校排前200左右。因为校排有4个班嘛，所以说每个班会50个，我就刚好挤在那个尾巴的地方，所以就刚好塞上去了。然后接下来就进入那个资优班之后，就是我们高1的这个魔鬼班导师，对，就疯狂的训练鞭策我们。然后就高1，虽然你不喜欢读书。但是你会被逼着说，我一定要读书，我一定要怎么样，一定要怎么样，一定要怎么样。是不是你觉得跟班上的风气有关系？是，没有错。因为班上的同学真的都在读书，没有错，你就会觉得你那个时间空在那边，然后不读书。好奇怪，然后也不能干嘛，也没有人要陪你玩。是，对，所以你觉得其实有很大部分跟这种风气氛围加上老师，没有错，这些组合是有关的哈。对啊。那老师，我想问一下，就是在分组的时候，他也是在高1的下学期吗？是，我们刚好是高1上转下的时候。上转下这么早哦？对。那比以往的公立高中而言，他们是在高1下升高2的时候才转。
其实东山算提早1个学期。那这个医科班跟人社班之间的这个特色啊，共同点的话，老师你这边有跟我提到说会很严格管理，疯狂的去考试，是，而且他讲到有一个我觉得压力很大的淘汰制度，是，没有错。可以讲讲看这个淘汰制度要怎么样把它淘汰？你说成绩跟品性没有错不达标，那品性要怎么样不达标？成绩就是你段考3次段考，对，然后几次小考这样子，然后算那个平均分数，对，然后不对就把它拜拜这样子。那我觉得品性的话是属于一个比较主观的判断方式，例如说像我是在高1下到高2上的时候被刷掉的，我后来就跑到那个普通班去了。主要是因为看你配不配合这个导师哦，对，然后上课的时候乖不乖，因为有些还是会上课就比如说他今天叫你算1之2，你就想要算2之1，没有错，这就是非常大的可能性。那我觉得我这样听起来，我可以大概明白说为什么这一个班级的榜单可以如此的亮眼。我觉得就是真的是集中管理，那老师在统整跟管理的情况下，就是可以进行的比较顺利。没错没错，因为那这样子，老师你等于说你算是经历过资优班，是，然后你又到了普通班，听起来医科班跟人社班都算是精英管理。那是，就是你比较过后这些班级到普通班，你觉得最大的压力点会是在哪里？最大的压力转换是在于第一个是成绩嘛，前面几个资优班他们都会非常的要求成绩，所以他就会盯你的成绩说，你1段、2段进步几分，退步几分，进步几名，退步几名这样子。那进了普通班之后，其实我觉得跟导师风格也有关系，就是他不会去盯你说，你一定要考几分，一定要考几名这样子，反正你就有活着，有来上课，然后活着考完试，活着放学，其实这样就 OK。那你自己这样子比较起来，你走过这2个班，你自己比较喜欢哪一个班？坦白说，因为我是射手座的，所以普通班对，没有错，我比较喜欢普通班。真的，我没办法接受，就是一直强迫固定做什么事情，我没办法接受。那我跟你讲，我这样听起来，我觉得这个精英班非常适合摩羯座、金牛座。好，什么？完全，对，感觉就是他们这2个星座很适合的，所以觉得这个在选入这个班级的时候，也要看一下学生的星座。对啊，星座啊，MBTI 有没有？我觉得都应该要考虑一下。那你觉得，以你现在自己也成为老师，你这样子再回过头来看，你觉得这样的分流制度对学生的影响是正向多还是负向的多？坦白说，因为我自己去年也在树林国中有做兼任的老师这样子，那所以其实可以很明确的看出分流制度的重要性。因为在树林国中那边，你想读书的跟你不想读书的真的是非常两极，因为他们都同样坐在一间教室里面，你怎么可能说好想读书的往前坐，不想读书往后坐？不可能这样做。所以其实，在教学上面，真的分流制度非常非常重要。其实我也觉得是因为有的时候来讲，就会变成说，就我们《论语》不是也讲过嘛，因材施教。那我觉得这一群学生他如果想学，那我们就一起给他更好的东西。好，那这一群不想学的，那我就知道说我大概要给他什么样的东西，他未来就业或者是他未来在生活当中是可以运用到的。没有错，没有错。那老师，我也想问一下，像你自己现在，就是我为什么会特别找亚伦老师，是因为我想要采访就是东山高中毕业的，那很幸运他国高中都是在东山高中，以及你觉得在念这样子6年的私校制度，你也来到了我觉得学风也蛮自由的政大，然后去读你的专业。那你这样回过头看，你觉得在东山的这6年带给你什么样的帮助跟收获？东山的这6年，其实坦白说，就是让我去反思我的国高中的生活。因为在大2的时候，这教授有提到一个想法是，就你回到今天国2、国3或者是国中这个阶段，你去思考你当下你最需要什么样的老师。然后我那个时候的想法就是说，我需要一个像朋友一样，像是一个哥哥一样，像是一个学长一样，可以带着我往前走的老师，而不是一个整天给你控制东控制西，绑手绑脚，做东做西的老师。所以这个是让我有一个非常大的体会。对，然后接下来就是除了这样子教学上面的启发之外，其实我很多的教学的方式都其实还是跟我以前国高中的私校老师学的，所以我们的教学内容是非常扎实。因为我们以前也经历过这个魔鬼训练，所以我们以前也只有接收过这个魔鬼训练，所以我们才知道说，我以后要怎么样教书，因为我们也只有一个典范可以学习，所以我们在教学上面会比较类似这样子的一个做法。那你觉得这样子的话，你来到政大的时候，大家应该也会稍微聊一聊，说你以前过去你是念什么样的高中？那你应该也会听到一些不少来自公立
立高中的朋友们，那你觉得公立高中毕业的跟私立中学毕业的，在思维上面会有差别吗？我觉得其实私校跟公校进入大学之后，还是会有一个蛮大的区别。哎，怎么说？怎么说？因为其实私校的，因为你整天就是。也不能说整天啦，你的人生大多数都是读书，然后填满你100%时间。那公校的话比较多是玩社团啊，例如说跟朋友出去玩啊，放学时间都不一样。所以其实坦白说，私校的小屁孩们是比较不太会。思维比较没有那么灵活，被控制在那个书本里面，就有点像是我被动的一直接受老师给我的知识跟东西，但是公立学校可能会有比较多空白的时间让小朋友去探索。是，所以他们少了很多这个探索啊，然后你的生活自理的一个能力啊，像这类的技能，其实在私校其实坦白说都是比较没有被训练到的一个部分。那你觉得你进入政大之后有花很多时间去做这方面的探索吗？其实是因为我进政大之后，马上我就去当家教，然后去当这个老师了。所以说，其实我是比较多在校外去学这一类的东西。对，那所以我的生活才会过得比较顺利一点点。了解，老师真的很谦虚，但是我觉得真的是还蛮特别。今天呢，我觉得很开心是邀请雅伦老师可以帮我们聊一聊东山的分流制度啊，还有直升外考，还有这个风格上面的一些不同。那么呢，如果呢你自己也本身呢有在考虑要念私立中学，那如果东山高中、东山国中呢是你内心的其中的一个选择，那希望这支影片可以带给你帮助哦。如果喜欢频道，请帮我按赞、分享、加订阅。如果你也想要上英文课，也欢迎到这个地方，老师的 IG 在这里，可以找雅伦老师。好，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